作为一个钓了10多年鱼、光调漂就有6、7年的钓鱼人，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最实用的3步调漂方法。这种调漂方法估计有一半的钓友都在用。现在就来给大家详细的操作。首先，我们还是把竿梢给绑上。现在浮漂也给它插上。首先，我们选择一个全新的线组，我们这个铅坠的重量要大于这个浮漂的浮力，就是我们的铅坠要把我们的浮漂完全的压入水中，然后就要先把纸线给绑上。3步调漂方法，现在是第1步，先抛入钓点着底。也就是讲我们钓位的水深，这就是大师们常说的重铅着底，测水深。现在继续上推浮漂，直到我们的浮漂露出水面1目，然后就算着底完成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刚好1目在水面，现在我们就算着底完成。现在我们这个水深大概在2米这样，今天的水涨了。现在我们的第1步重铅着底已经完成，然后我们先下拉一个直线的长度，然后再加20公分，也就是下拉30多公分这样。这个是我们定位铅坠到底的定位豆，这个用来做标记，这个我们就不要动。下拉个30、40公分都可以。我们下拉这个浮漂的原理，就是为了让我们的铅坠跟我们的鱼钩离底，这样我们才能调漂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次抛入钓点，我们的浮漂就会完全再次压入水中。现在我们就是第2步修剪铅皮。今天我还是选择调3钓3的调漂方法，所以我们这个浮漂又剪出来3目。因为我这个浮漂吃铅是2.3克，我这个铅是3克，所以我们剪多一点是没问题。这个铅皮我们要反复的修剪，现在我就要剪的少一点点。好，现在大家看一下，现在3目已经出来了，这样就已经修剪完成。现在的第2步修剪铅皮已经完成。为了确保我们这个剪这个铅的精准度，我们再测试一次，是不是还是在水面3目？好，大家看一下，还是刚好3目。现在我们的第2步已经正式完成。现在我们就来到第3步，挂上饵料。
现在我是用田鼠玉米当饵料，大家也可以挂戳饵，也可以挂拉饵，都是可以。现在我们挂好饵料，这个时候抛入钓点，我们的饵重就会把我们的浮漂再次压入水中。已经把我们的浮漂完全压入水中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上推浮漂来找我们的钓目，也就是找山目，这就是调山钓山。应该下拉这么多就可以，因为这个是我们定位潜最到底的定位逗。现在我们抛入钓点，看一下出来几目。现在大家看一下3目半，这样钓就可以了。其实我们野钓的水底不平，我们抛入钓点，浮漂露出水面2目、3目、4目都是可以做钓。现在我们这样做，等上鱼就可以。现在的水下状态刚好是一钩塘底、一钩触底，我们的潜最悬浮，特别适合入秋用来钓鲤鱼、钓草鱼都是可以。